我的丈夫已经失踪半个月了，周围的亲戚朋友都在帮忙找他，公公甚至为此忧虑进了医院。我望着冰箱里多出来的肉块陷入沉思，奇怪，我怎么感觉我的丈夫一直在身边？今天是宋明安失踪的第13天，我望着冰箱里的一堆肉和骨头陷入了沉思，奇怪，我怎么会买这么多肉？仔细搜索了一下记忆，却发现自己根本就没有买肉的印象，莫非是宋明安临走前买的？我有些发愁，这么多肉短时间内根本吃不完。我一边在心里埋怨宋明安，一边从冰箱里拿出一块肉和一块大骨头，这些肉被处理得干干净净，一看就品质上佳。我将肉包成馄饨，放进用骨头熬成的汤里，煮熟之后装进保温桶，开车去了医院。我到的时候，宋母正在给宋父擦脸，我喊了声爸妈，见到我，宋母冷哼了一声，哼，这都几点了才来，等你送饭来，别人都饿死了。他的语气尖酸刻薄，不过对我来说已经习惯了。宋母一直不满意我和宋明安的婚事，这么多年也从未给过我好脸色看。宋明安失踪后，他更是没正眼看过我。我习以为常，将保温桶放下，爸，这是我煮的馄饨，您尝尝。我盛了一小碗馄饨给他，宋父笑呵呵地接过去，辛苦你了，小雅。他低头尝了一口馄饨，有些惊奇地看向我，小雅的手艺见长啊。我还没吃过这么好吃的馄饨，滑腻可口，这汤也鲜香得很，不错。说罢，他赞赏地看我一眼，又低头吃了起来。宋母见状，瞥了我一眼，再好的手艺又怎么样？不还是连个男人都留不住？说完，他的眼眶就红了。老宋，你说儿子能去哪呢？怎么出去也不跟咱说一声啊？宋父冷哼一声，哼，那臭小子，平日里就花天酒地，指不定就跟哪个女人跑出去也了。我看他钱花完了回不回来，赶回来我就打断这臭小子的腿。探望完宋父，我回了家。宋明安失踪带来的事情让我有些疲惫，我窝在沙发上睡了过去。迷迷瞪瞪间，感觉有人在抚摸我的脸。对方的手指冰凉，就连落在我耳畔的气息都有些阴冷。小雅，小雅，对方一声声唤着，声音熟悉，熟悉到让我发抖。是宋明安，他回来了。可我实在是疲惫，睁不开眼睛，在一声声呼喊中又沉沉睡去，甚至连那一丝奇怪的味道都忽略了过去。在醒来时，天已经黑了。由于实在是懒得做饭，我叫了个外卖。趁着等外卖的时间，我去浴室洗了个澡。最近不知怎么回事，浴室一直弥漫着一股若有若无的臭味，味道甚至越来越重。我以为是地漏堵了，疏通了好半天，发现还是没有用，那股味道还在，找不到臭味源头。我也懒得管，在浴室里大剂量的喷了喷空气清新剂。等外卖的间隙，我打开了一部电影，看得正上头的时候，我听到了门外走廊传来的脚步声。我以为是外卖到了，正准备去开门，结果却发现了不对劲。门外的脚步声走得极其缓慢，每一步都笨重沉闷，听起来像是一个200多斤的壮汉在走路。一丝不安全感涌了上来，让我开门的心思歇了歇。我站在客厅里，静静地望着门，仔细地听着声音。那脚步声在门口停了下来，接着就是极其大声的敲门声。你好，你的外卖到了。门外是粗嘎沉闷的男声。我的心一颤，忙打开手机，外卖界面显示小哥距我还有1公里。我甚至打电话确认了一下，我点的外卖还没有到，外卖小哥还没到，那门外的人是谁？我的神经急速紧张了起来，我轻轻挪动脚步，慢慢向门口走了过去。透过猫眼，我看到门外一片漆黑，什么也看不到。不对呀，我察觉到不对劲，门外的敲门声这么响，正常情况下声控灯早就亮了，可外面现在一片漆黑，敲门声却还在继续。我有些慌张，心脏砰砰跳，定了定心神，我继续透过猫眼观察外面的情况。敲门声不知何时停了，外面静得好似什么都没发生过。突然，敲门声又响了起来，依旧是那个粗嘎的男声，可是外面的灯依旧没有亮，莫非是声控灯坏了？意识到有可能是外面的外卖员送错了餐，我在门口扬声说：“你送错了。”我没有点外卖，就是您的外卖，女士，您开下门来取吧。门外的声音听起来有些僵硬，让我感觉有些不舒服。不是我的，你走吧，你送错了。我催促他离开，可门外的人依旧在重复取外卖那句话，我有些不耐烦，拍了一下门，我说不是我的，你走吧。随着我拍门的声音的落下，门外的声控灯亮了，透过猫眼，昏黄的灯光下，外面一个人也没有。我瞬间吓出一身冷汗，外面分明没有人，那敲门声和说话声是哪来的？我僵立在玄关处，冷汗浸湿了我的手心，一时间忘记了思考。客厅里手机铃声突兀的响起，我猛然回神，拿起了手机，喂，你好，您的外卖到了，麻烦您和小区安保人员说一声，让我进去吧。我心如乱麻，大脑也停止运作，呆呆地回了句好，然后跟保安说了一下。不多时，外面又响起了敲门声，和电话里一样的声音。你好，您的外卖到了，我给您放门口了，祝您用餐愉快。门外的脚步声渐渐走远，我呆坐在沙发上，没有勇气去开门，太吓人了。刚刚发生的事太过诡异，让我不禁一阵后怕。我缩在卧室的床上，用被子将自己裹紧，在胡思乱想中睡过去了。第二天，我被一阵急促的电话铃声吵醒，电话那头是宋母淡漠的声音：明天就是中秋节了，你不是手艺好吗？你回家里来帮忙做饭吧。我回了声好，对方也不想多说，见我答应就挂断了电话。我揉了揉昏胀的头，起床洗漱，一进浴室就被一股扑鼻的臭味侵袭，那股味道很难形容，就好像什么东西烂掉了一样，酸臭酸臭的。我在浴室寻觅了半天，发现臭味的源头在马桶附近，是马桶堵了吗？我摁了下冲水键，水流通畅，我更加疑惑了，到底是什么这么臭？难以言说的臭味让我更加心情烦躁。我赶紧洗漱完，喷了大量香水，紧紧关上浴室门，简单吃完早餐，我就准备出门上班。一开门，发现昨晚的外卖还在门口放着，昨晚的离奇回忆瞬间涌上心头。我打了一个寒战，拎着外卖扔进了楼下垃圾桶。中秋节那天，我早早的去了宋父宋母家，并把冰箱里的那些肉也带过去了。我做了满满一桌子菜，等我忙活完一切，大家也都坐在了餐桌前，动起了筷子。宋明安的哥哥宋南强加了一块排骨，这排骨好吃，弟妹的手艺还不错哈。宋南强看向我的眼神有些意味深长，让我感到莫名的不舒服。宋南强的妻子注意到了，白了我一眼，
对宋南强说，是吗？我也尝尝，给我加一块。大家都对那道排骨赞不绝口，望着一桌子菜，我一点胃口也没有。我夹起一块排骨送入口中，一股恶心感涌了上来，胃里一阵翻腾。我冲进厕所，趴在马桶上吐了个干净。吐完，我简单洗漱了一下，坐回餐桌前，嘴里还弥漫着若有若无的酸味，让我一点食欲也无。宋母打量了几眼我苍白的面色，眼里附上了一层惊喜。你不会是怀了吧？话一出，大家齐刷刷地看向我，我慌忙解释道，没有，我就是胃口不好。宋母不信，去医院查过了没有啊？或者自己测过了没有啊？万一真是怀了呢？我肯定得摇头，妈，我真没怀。我压低声音冲她说，我前2天还生理期呢。说罢，宋母瞬间失望了，真没用。你看看你和明安结婚几年了，都连个孩子都怀不上。我像你这么大的时候，南强都5岁了，怪不得连个男人都留不住。也不知道明安看上你哪了。宋母的话越说越难听。大嫂也在一旁看热闹，我沉默地听着，试图回忆我和宋明安结婚的5年，印象里好似只有宋明安阴郁的一张脸和他淡漠的声音，除此之外再无其他，就好像一个陌生人一样。我和宋明安以前相处是怎样的，我好像想不起来了。再次回到家的时候已经是深夜11点多，忙活了一下午加1晚上，我疲惫不堪，早早的便躺到床上去了。半梦半醒间，好像听到有人在叫我，一声一声的小雅小雅。浴室的门也在砰砰作响，像是有什么东西在使劲撞门。我被吵醒，大脑还有些混沌。我走到浴室门前，那东西还在一下一下的撞着门。漆黑的夜里，那古怪的声音好像也撞在我的心弦上，让我的喉咙有些发紧。什么东西？是老鼠吗？门被撞得砰砰响，小雅，小雅，你给我开开门啊，让我出去。是宋明安的声音。我瞪大了眼睛看着浴室门，宋明安怎么会在浴室里？他什么时候回来的？我立在原地，大脑一时无法思考，可又觉得哪里不对劲。浴室的门我又没锁，如果宋明安想要出来，那么他只要转动门把手就可以了，可他却一直要我给他开门。不对，里面不可能是宋明安。我后退一步，里面的东西好像察觉到我的迟疑，撞得更加响了。小雅，是我呀，快给我开门。我来不及多想，立马转身跑出了卧室。离开卧室的那一瞬间，我回头瞥了一眼，浴室的门把手已经被转动了，一颗黑色的球状物咕噜咕噜滚了出来，它像皮球一样朝我弹过来。借着月光，我看清了那东西，上面是宋明安的脸。我吓出一声尖叫，腿软得几乎走不动，可我不能停下，那东西已经离我越来越近了。紧要关头，我顾不上其他，夺门而出。我不敢坐电梯，只好一层一层的下楼梯。那东西跟着我出来了，滚动和弹动的声音在寂静的楼道里显得格外惊悚，心脏几乎要从喉咙里跳出。我支撑着软到极致的双腿，不停地跑动。小雅，小雅，我回来了，你跑什么？身后是宋明安阴森的声音，我吓得不敢回头。终于跑到了1楼，我跑出单元门，看到保安室的灯还亮着，我气喘吁吁地跑过去。保安本来在迷迷瞪瞪的打盹，被我惊恐的神色吓一激灵。我跟他说我遇见不好的东西了，他在后面追着我。起初保安不信，以为我在开玩笑，却见我的神色不似作假，他也开始变得有些慌张。深更半夜，他也不敢上去查看，只能嘱咐我让我今晚别回去了，看看可不可以在朋友家住一晚。经过刚才的事，说什么我也不敢上去了，只能给我要好的朋友李梦打电话。他开车来接我的时候已经是凌晨2点半了，见我穿着单薄的睡衣，面色苍白，他很是惊讶，怎么回事啊，小雅？大半夜的发生什么事了？他启动车子，开车去他家。路上我跟他简单描述了刚才发生的事，实在太荒谬了，我到现在都不敢相信，心脏还在剧烈跳动。李梦显然也难以置信，真的假的呀？小雅，你别是在跟我开玩笑吧？你别吓我呀！你知道我最怕这个了。我擦了擦手心的冷汗，我没骗你，我真的看到了，而且那是宋明安的脸。我瞬间起了一层鸡皮疙瘩，咽了咽口水说，小梦，你说李明安不会死了吧？话一说完，吱一声尖锐且急促的刹车声，我被狠狠地往前灌了一下，又被安全带狠狠地勒回。怎么回事？顾不得疼痛的胸口，我有些慌乱地问。这一晚实在是发生太多事了，我的神经高度紧张，我好像撞到了什么东西。李梦的声音带着哭腔。凌晨的马路上几乎没有车辆，一片死寂，只有蚊虫在车灯前来回乱飞。小雅，你在车里等着我下车去看看。李梦手指颤抖地解开安全带，她下车环顾了一圈，查看了一下车底，不知看到了什么，她被吓一哆嗦。我也解开安全带下车，忙问，怎么了？有什么东西吗？她转过头看着我，扯出一个笑，没什么，刚刚有只猫从车底钻出去了，应该是被撞到吧，不过那只猫已经跑了，应该没有什么大问题吧。李梦漆黑的眼珠一错不错地盯着我，不知道是不是我的错觉，在车灯的照射下，她的笑容竟然显得有些奇怪，嘴角几乎要咧到了耳根。她以前也是这么笑的吗？我打了寒战，说不早了，咱们快上车吧。李梦收起了笑，催促我收起疑惑。我犹豫了一下，也上了车。到李梦家的时候已经是凌晨3点半了，几乎一夜没睡的我眼睛几乎要睁不开。我跟着她进了楼道，等电梯的时候，李梦突然转过头，笑着跟我说了一句，小雅，宋明安真的很爱你呢。我的心一突，这不像是李梦能说出来的话，她明明最讨厌宋明安了。当初我和宋明安结婚的时候，她就不乐意，说宋明安一副花花公子的样子，看着就不老实，说我以后的婚姻不会幸福。加之知道了宋父对我的态度，她就更加看不上宋明安那一家人，没少跟我吐槽他一家，说我的婚姻不会幸福，甚至提出让我离婚的想法。我看着眼前冲我笑着的李梦，怎么看怎么陌生。叮，电梯来了。我看着李梦先我一步进了电梯，可她却始终没有转过身。小雅，你怎么不进来啊？她催促我，甚至反着手招呼我进电梯，却始终没有转身。这时候我要再察觉不到古怪之处，我就是傻子了。我一步一步往后退着，由于长时间没有进人，电梯门在缓缓关闭。我看着李梦一点一点地转过了头，她的脖梗僵硬的不像正常人，身体未动，脑袋却直接向后转了180度。等到完全看清她的脸后，我呼吸都停了，心跳急速上升。她的眼睛已经被一层厚厚的白膜完全覆盖，在电梯灯光的照射下，我甚至能看到她眼睛里白色的丝线。她笑着冲我咧开嘴，招呼我，小雅，电梯门要关了，你怎么还不进来？
他嘴里原本应是舌头的位置变成了一圈一圈细密的牙齿，覆盖了整个口腔，整个面部扭曲到我几乎认不出他原本的模样。我吓出一声尖叫，飞速转过身逃跑，却不料忽略了脚下的台阶，一下子踩空，脑袋磕到了旁边的石阶，剧痛从后脑传来。昏迷前最后看到的是李楠惊慌失措将我跑过来的一幕。在有意识时，我已经躺在了医院的病床上，后脑还在隐隐作痛，一股眩晕感袭来，让我不禁干呕了几下。李梦红肿着双眼坐在病床旁，紧紧握着我的手，小雅，你终于醒了，我担心死了。骤然看到他的脸，让我又不禁想起我看到的他那副诡异的样子，急忙甩开了他的手。他有些惊愕道：小雅，你没事吧？你这是怎么了？好不容易才醒过来，你不会不认识我了吧？说着，他的眼泪又出来了。眼前的李梦完全就是正常人的样子，一举一动都是那个我熟悉的李梦，这究竟是怎么一回事？我迟疑的开口：梦梦，我这是怎么了？我的头好疼。他忙扶着要坐起身的我：你快躺着吧，你还说呢？今天凌晨咱俩等电梯的时候，你死活不上电梯，还一脸惊恐的往外跑，结果不小心磕到了台阶上，接着就昏过去了。当时你出了好大一片血，真是快吓死我了。医生说你磕出了脑震荡，你快好好歇歇吧。听完李梦的话，我感觉自己的脑子快要不够用了，一团浆糊。难道那都是我的幻觉？我所看到的一切，不论是那颗可怕的东西，还是诡异的李梦，都是我的幻觉吗？我开始怀疑自己的精神是不是出问题了。许是我的表情太过于变幻莫测。李梦小心翼翼地问我：小雅，你最近是不是太累了？我感觉你压力很大的样子，是不是因为宋明安啊？我笑着安慰她，说自己没事，最近是有些累，正好可以趁着住院的几天好好休息一下。我看外面的天色已经完全黑了下来，第二天他又要上班，就让李梦先回家去，跟他保证自己能照顾好自己。临走前他给我买了一份小米粥，又仔细叮嘱了我好几句，我都笑着应了，却依然头晕恶心，喝不下。夜晚我被一股饥饿感弄醒，胃里的恶心感消减了好多，头也不太晕了。桌上的小米粥已经凉透，我打算拿出去找微波炉热一下。深夜医院的走廊一片寂静，安全通道的指示牌散发的绿光给走廊增添了一丝的幽暗感。联想到自己前几天的经历，不管是幻觉还是怎地，都让我一阵后怕。我搓了搓泛起鸡皮疙瘩的胳膊，心底隐隐后悔大半夜的跑出来了。我找到微波炉，把小米粥放进去，等待的时间，我来到一侧观赏起了一株茂盛的绿植。远处传来一阵笨重的脚步声，我侧头看去，走廊的尽头出现了一个人影，那个人影十分高大魁梧，在我看来有2米左右。走廊里的灯没亮，我只能隐约看到那个人戴着个头盔，手里还拎着个东西。对方的脚步声实在是笨重，每一步都走得僵硬无比。不知为何，这段脚步声在我听来好熟悉，就好像在哪里听到过一般，心里瞬间涌上一股不好的预感，神经也开始紧张起来。我忙躲到绿植的后面，对方越走越近，透过叶子之间的缝隙，我终于看清了那个人。他穿着一身蓝色的外卖服，原来是个外卖员啊！正在我要松一口气的时候，我瞪大双眼，他的头盔里面一片漆黑，分明是没有。我的目光下移，看清了他手里拎着的东西，那是个球状物。微弱的灯光下，我惊恐地瞪大了眼，因为我在那上面看到了丈夫的脸，心跳在高速飙升，肾上腺素也急速分泌。我拼命捂紧嘴巴，把即将冲破喉咙的尖叫硬生生地压下去。我缩在绿植的后面，只求茂密的叶子能够挡住自己，千万不要被发现。脚步声停下了，像是在观察周围的动静。我压抑着地呼吸，听着脚步声渐行渐远。微波炉响了一下，提示我小米粥已经热好，我的心也跟着停滞。完了，全完了。他听到了，我的大脑瞬时一片空白。对方显然也听到了动静，笨拙的脚步往这边挪动。我使劲驱使着早已瘫软无比的双腿，紧贴着墙根，一点一点地挪动身体。快一点，再快一点！冷汗顺着我的脊背滑下，我的脑袋又开始眩晕。不知过了多久，我终于挪到了病房门口。我快速爬进去，极为小声地关上了病房门。啪嗒，关门的声音在寂静的夜里是那么的清晰。此时的我顾不得那么多，连忙爬进了厕所，关紧门，剧烈的喘息。哒哒哒，门外的脚步声越来越清晰，我能听到他在我的病房门停下了，他找过来了。我万念俱灰，哆哆嗦嗦地捂紧嘴巴，眼泪不住地往外淌。啪嗒，是病房门开的声音，高大的人影一点点地印在厕所门上。对方正在一步步朝厕所走过来，血液在血管里鼓胀，顾不得眩晕的脑袋，我用手死死抵着门，不要进来，不要！厕所门上的影子不知何时已经消失。吸，一只冰凉的手搭上我的肩膀，我浑身僵硬，挪动眼珠往旁边看去，入目的是一张熟悉又陌生的脸。他咧开嘴角，露出一排细密且尖锐的牙齿，用灰白的眼睛定定地盯着我。何小雅，好久不见，我好想你。这是宋明安的声音。此刻的我终于认出来，眼前的人影是宋明安啊！漆黑的夜里，一道尖锐的女声尤其刺耳，惊醒了梦中人。病房里聚集了不少人，一位憔悴的妇人紧紧抱着怀里不断尖叫的女生，不断拍着女生的背安抚她。妇人双目红肿地问医生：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医生，我女儿好端端的，怎么会变成这样啊？我蜷缩在母亲的怀里，眼前不断地闪过宋明安腐烂的脸，坚骨的手指抚摸自己脸颊时的触感。不要，你不要过来，我不想死，我不想死！呜！我想甩开宋明安钳制住我胳膊的手，却被他另一只手狠狠拽住头发。他嘴角几乎咧到耳根，肌肉牵扯间，笑容怪异。小雅，我说过你甩不掉我的。我拼命地摇头，却被他的手死死钳住。他的笑容越来越大，露出尖锐的牙齿。他缓缓向我靠近，带着一股浓烈的臭味。我吓得一动不敢动。他轻笑着，用手指擦去我的眼泪。小雅，亲爱的，我来带你离开啊！我摇着头推开他，求求你放我！宋明安动作激烈间，我的脑袋磕到了厕所的门把手，伤口崩开，血顺着我的脖颈流下，我便没了意识。医生让几个护士钳制住我，给我打了一针镇定剂。我们初步判断陈雅女士精神方面出了一些问题，不过具体情况还是要后续做检查才能得知。医生说完，我妈的眼泪就下来了，哀痛地握着我的手。我的女儿好好的，怎么会变成这样？怎么会年纪轻轻的就得了精神病啊？
这时，病房内来了几个警察，神情严肃。我们在陈雅和宋明安的家中的冰箱里和洗手间的地板下也发现了一些东西。很抱歉，宋明安先生已经遇害。我意识昏沉，脑袋疼得好像要炸了一样。宋明安，是谁杀了他？眼前走马灯似的闪过一些画面，是男人暴力掐住自己脖颈的手，手臂泛起青筋，用力到五官甚至有些扭曲。陈雅，你再说一遍，我要离婚。我听到自己微弱但冷漠的声音。为什么？宋明安气笑了，我对你那么好，你为什么还要离婚？我挣脱开他的手，剧烈咳嗽，开心。宋明安，你真的觉得我们的婚姻很幸福吗？我想问，从结婚到现在，我婆婆、你妈又没有拿正眼瞧过我一眼，每次你妈出言不逊，讽刺我辱骂我的时候你在哪？你从来没有护过我，甚至没有为我说过一句话。从结婚到现在，你整天疑神疑鬼，天天监视我，检查我手机，怀疑我，我连每天去哪儿干了什么都要事无巨细地向你报备。宋明安，你从来都没有爱过我，也从来没有信任过我。你和我结婚只是为了满足你的私心和控制欲吧？你从来只会为你自己着想。宋明安，我过够了这样的生活，我们离婚吧。宋明安眼神凶狠，我说过我不准。他用手拍了拍我的脸，轻声道，我不管你怎么闹，离婚这件事你就别想了。我替你向公司请了几天假，这几天你就安安分分地待在家，好好反省反省吧。啪，一个响亮的耳光落在我的脸上，大脑一阵嗡鸣。宋明安眼神阴鸷，陈雅，你胆子肥了呀，竟然还敢去找我爸妈说服我去和你离婚。我头皮被他拽得生疼。陈雅，我有没有和你说过，别拿离婚这件事来惹我，我脾气不好啊。他笑得一脸阴沉，你惹我生气了，可是要承担后果的哦。他把我拖进浴室，将我摁进装满水的浴缸里，冰冷的水灌进我的鼻腔，我剧烈挣扎，却被他轻松钳制。结婚之前你多听话呀，我让你干什么你就干什么，为什么现在不乖了？是不是有人教坏了我们小雅？让我想想，是不是你那个叫李梦的好闺蜜呀？他一字一句说道，声音森寒，我直觉不好，你要干什么？你不准碰他。我早就说过，那是个不安分的贱人，他把你教坏了，自然是要受到教训。我顾不得枪水带来的痛苦，攥着他的裤脚哀求，不关李梦的事，这都是我的想法，我求求你别碰他，我会乖的，我再也不提离婚了，我听你话，我求求你。那晚，宋明安让我在冰冷的浴缸里泡了一整晚，以此作为惩罚。从那之后，像是被打开了的潘多拉魔盒，宋明安乐此不疲，只要他一有不顺心的事，我都会因此遭到一顿惩罚，不论是他生意上事，还是他的某个情人惹他生气了，都不例外。我的后背是被他弄出来的伤，交错纵横。宋明安热衷于让他崩开，他说像落在洁白的床单上，像开出的玫瑰，真美啊。他擦掉我绝望的泪水，笑得残忍，说我这副样子是他见过的最漂亮的女人。他乐此不疲地折磨我，羞辱我，我渐渐活成了一具傀儡，没有灵魂，每日宛如行尸走肉般任由宋明安摆弄。宋明安对此很是满意，他终于找到了一个适合他的听话的玩具。黑暗绝望的婚姻生活宛如一座巨大的牢笼，将我牢牢地固在其中。我也曾祈求过我的母亲，想让她帮帮我，可在当我提出想要离婚的要求时，她却是用一副不可置信的表情看着我，然后坚决地说出我不同意这4个字。她痛心疾首地看着我，陈雅，我就没见过你这么糊涂的女人，你想想宋明安他家多好的条件啊，你嫁给了他，吃穿不愁，生活优越，出门在外你就是大名鼎鼎的宋太太，你还有什么可离婚的理由啊？你能嫁给宋明安，就是咱家烧了高香求来的，你爸的工作也是人家给的，咱家沾了他家多少光，得了他家多少的利，你说离婚，我不同意。我将伤痕累累的手臂录给他看，说宋明安家暴，这些伤口全是他打的。我满怀希冀看着他，希望母亲可以就此站在我这边，而母亲就只是摸了摸我触目惊心的伤痕，叹了口气说，不都是这样吗？雅雅，我和你爸也是这么过来的。说着他翻开衣领，露出了肩膀上的疤，纵横交错在肩膀处。夫妻之间有矛盾有摩擦是很正常的事，婚姻嘛，就是2个人互相迁就过下去的。你爸当年喝醉了也打我，但我为了你还是忍下来了，就这么和你爸过了大半辈子。现在我和你爸都老了，也吵不动了。雅雅，你还年轻，你还不懂，等你到了我这个年纪就会发现，人老了什么都靠不住，能依的就只有自己的老伴。雅雅，你听妈的话，别和宋明安离婚，他家那么有钱，你离婚了能讨到什么好处？我心如死灰，几乎不敢相信一向对自己体贴温柔的母亲竟能说出这种扭曲的话。婚姻到底带来了什么？我摇着头说我受不了，我想离婚，我自己赚的钱能养活自己，也能给他俩养老，可母亲还是极声厉色，坚决不同意。陈雅，你要是离婚了，你就别回来见我和你爸了。我和你爸培养你这么多年，培养出来一个高材生，不是让你结了婚又离的。陈雅，你真以为你一个快30的女人离了婚还找到好的呀？有几个家庭条件比得上宋家的？总之，你要是离婚，你就别认我这个妈了。逢年过节，我们可没脸说自己女儿离过婚，我们老陈家丢不起这个人。我忘了那天我是怎么回到家的，身体仿佛被抽干了最后一丝力气。临走前，母亲给了我几包药，嘱咐我，这要是你江姨给的，吃了对你有好处，你也赶紧给宋明安生个孩子，有了孩子就有了保障，说不定以后宋明安就不打你了。你一定要听妈话。宋明安回家的时候，我正在做饭，他过来俯身搂住我的腰，说我妈今天给他打了电话，话里话外都是要我们俩好好过日子，有什么矛盾好好说。宋明安轻佻地拍拍我的脸，说我又不乖了，上次没长教训。说着，他把我往厨房外面拖，突然间一股巨大的疲惫感席卷而来，杀了他。脑海里出现一道声音，引诱着我，杀了宋明安，你就能解脱了。噗嗤，鲜血染红了宋明安胸前的衣襟，他明显错愕。宋明安，这是你逼我的。我的手不易察觉的颤抖。他笑起来，越来越大声，你以为这样就能摆脱我了吗？你休想。我垂目冷静地看着宋明安倒地，指着咽气，为了不被发现，我把他处理了。冰箱里，浴室里，我想起来了，我全都想起来了，是我杀了宋明安，是我把他藏起来，是我面不改色地向周围人撒下一个又一个弥天大谎。警察严肃地看向我，我们合理怀疑陈雅是杀害宋明安的犯罪嫌疑人，母亲在一连串的刺激下早已昏了过去。
而我也被警察带去了警局，毫无隐瞒地向警察坦白了一切。在这场闹剧的结尾，我也将迎来属于我的惩罚。全文完。